想过几点会来？预约嘛。如果拿到每天这样打打杀杀有什么意义？地方没到，好来，让我看一下玉洁。OK。哦，这什么？这个棒哦，这谁的？打起来像沙子。因为漏水吧。但是打那个光哦，对啊，但是那个本来反的是哦，对，还有一个是拉直的东西。它是软的，是吗？是哦，它很软。另外一个推车嘛，他哪来的？
弟哈，再帮我看看那个蓝灯有没有亮？好，好，谢。易安，快点！反正他们刚好也在上线，会慢个5分钟时间。快点，快点，易安！我想要6点多，外面下雨，我想会不会今天不会没得打？气象说今天会回温。对啊，我记得有时候今天不会下雨对啊，礼拜天傍晚风面朝南下这样子。老大，你借一下哦，干嘛？这2颗球是他们给的。哎，知道了。今天老弟，你们有拿球了吗？还没。OK，那可以给啊。加油啊！好。如果雨太大的话，就可以自己决定，如果是可以自己决定。对。有拿到吗？有。对啊。我在路上，因为我记得我从车厢出来的时候。还有谁是内野手？这应该是去了。靠背。对，我是礼貌先问一下。
刚跨线的那个线差了，我不知道他们讲法。没有，我昨天我跟那个郑成哥说是这样，上次遇到那个开不太对啊，郑哥是说什么前面2场，好像不能打，到底不能打2场。对，他说要留15分钟跟你走路。对啊，所以其实上次那个，对，因为他们在那一场后面还有比赛嘛，还有比赛日，他们第一场啊，就后面还有比赛啊，所以那时候已经10点打完第6场，对，然后如果还要再开始，那个后中手的那个都是白色的，对，都还要第一天，那你上场之后还是所以是不是可以守这个时候？照理来说啦，对啊，我真的想不到他们竟然还打电话比告状，我真是觉得蛮瞎的。那时候赛后的时候我来嘛，对不对？赛后我记得，因为他们好像是跟那个人邦比，不是啊，不是跟那个又另外一天的，对，那主方。啊，我知道。然后这个那天这个开赛的问题在这里。他们有一些球员他们打礼拜天的，礼拜天对于开赛的时间非常多。然后比赛结束的时候也是星期几，因为他们只能打2个这样。超级多的。我跟你讲，如果不顺他们的，他们就会一直在这边打线，然后顺他们的意，就算是顺他们的意，然后违反联盟规定，他们也不讲，因为反正已经顺联盟规定，联盟违反联盟规定是你的，他们不讲话，就觉得他们没事，讨论。来两车。
太好了吧？就 OK 了，不错，可以拿刀走了。不要这样，让我们正好。